当天。嗨，叫什么名字？你们要互相自我介绍吗？叫什么名字？你先来。是，我叫悠悠。啊，叫什么？今年几岁？今年六岁。身高几公分？要好。体重几公斤？什么星座？我忘记了。什么星座？射手。射手座。喜欢什么样的男生？他嘞，他好不好？哎呀，我这个射手好不好？我不适合你。他是铁血哦。狮子不适合。啊？你喜欢你爸爸？哈哈哈哈哈！这样子，知道吗？你本来就不是六岁。乘以五。六岁乘以五是几岁？好，你数学都没有去学。人家才六岁。六岁，我早就知道一百乘以一百是多少。多少？一百。一百加一百等于两百吧。太高。可以啊。一乘以一多少？我还没洗，又觉得被一个小孩纠正。没有，他没有被纠正。他纠正你啊？你纠正我干嘛？不要忘记了，因为是六岁，我可以跟你一起打架。你们家有几个人？四个。哇哦，那你是三吗？你有哥哥，有哥哥。哥哥，你多少了？在干嘛？我在画图。我要去玩摩天轮。哎，妈妈。对。耶，我们来了迪士尼。米奇呢？没有米奇。这里没有米奇，这里不是米奇。你手刚握那么紧，你很紧张哦。小的比大的还更恐怖。为什么？不知道，小的感觉会比较容易出嘴。救我！结束那么快，我就跟你讲，怎么可能拍得到我们？